各位网友大家好啊，我是养生哥哥，今天是10月5号，今晚我要出去旅游5天，这个期间了，能看到一些风景，我将会拍给大家看一看。今天我想说一件事，就是我想看看在飞机上能否闭目打坐，如果这件事可以做好的话，那样将来推荐给网友们出去玩的时候就不会浪费时间了，静坐2小时，既可以休息又同时打坐。你看这多好，戴上耳麦，听上我们的入静打坐音乐，不会因为周围有些吵杂的声音影响我们修炼。那我今天晚上就来试试，届时和大家汇报一下测试的结果。今天的视频就说到这了。